never slow up. No, I don't take shit. I got no love for the fakeness. If you wanna play tough and wanna hate this, I'll always show up. I don't ever slow up. No, I don't take shit. I got no love for the fakeness. If you wanna play tough and wanna hate this, I'll always show up and make a statement. I don't ever slow up. No, I don't take shit. I got no love for the fakeness. If you wanna play tough and wanna hate this, I'll always show up and make a statement. Everything I do, so instinctive and so passionate. Every word I move, so descriptive like an adjective. I got a vendetta against people who patented being negative when you should be getting after it. I got facts over tracks, this and that. Spitting slow, spitting fast. I could roast, I could gas. Think I'm okay at last, but I don't know if that can erase all the past. And the pettiness, a reflection of the emptiness. Hilarious, you think you're worth my time, you're delirious. Mysterious, because you hide behind a fake exterior. Inferior, you know I'll always be a bit superior. Get off of me, this ain't no humble brag. I want you to hear words, you can say them back. I want you to feel free from the chains at last. And to believe in what you got, it was built to last, yeah. Now that I've been put through hell, I never got anyone's help. I had to do it all myself. I don't ever slow up, no I don't take shit. I got no love for the fake.你还行吧，媳妇儿，你这药刚好，别带平安。循序渐进，我没问题的，我带了护药。要是疼得厉害，跟我说。 这叫啥吗？陨石。哎。老爹，今天又不回去了？嗯，不回了。我请了3天假。你这擦脚步。 成为成绩斐然的摩托车手，那是为了证明给你的父母看，这是你的执念。
别怕，太紧啊！师傅，我回来了。出了点事儿吗？环江拉力赛的那个。 收车点，还有最后三个赛段的大营，都定在咱们大埔了。那真是太好了，那到时候就相当于终点在我们家门口跑嘛。对呀，哎，那到时候我让我爸爸妈妈还有我哥哥还有父老乡亲们，他们都来看看。对，大家一起来热闹一下吧。 还有那个啥，就是关于这个队名，你们有什么想法？这个我跟林浩确实商量过。我们之前车队名叫沙漠狼，但这个沙漠狼车队是属于哈里克、林浩还有埃尔肯的过去。但我们现在想着，要有一个新的开始。这过去肯定是不能忘的吧？新的开始肯定是要有的吧？对，我是觉得你们原来那个沙漠狼那个名字呀。 听起来还是像这个，在田间地头那个游手好闲的那个感觉。你说，要不然叫这个大埔大海盗怎么样？真的，我这不是跟你商量的吗？那就相当于我代表大埔了呀。那我本来就是大埔人，这样。 这样一来，刚好我们大埔就属于自己的真正的一个车队了。对呀，完全没问题。大埔大海盗，你小子觉悟上来了吗？那就叫大埔大海盗车队。大埔大海盗车队。2018年环江拉力赛正式拉开帷幕，总赛程约为4500公里，共设10个赛段，车手将穿越沙漠，途经戈壁、峡谷、河床、雅丹等复杂地形，摩托车组与汽车组一同发车。 SSE赛段打卡点首先迎来了汽车组车手，是来自西班牙的猎鹰车队。经过将近4个小时的激烈比赛，来自 DK 车队的顾成峰以3小时44分23秒的成绩获得本赛段的冠军。喂，师弟。现场什么情况？第二赛段因为天气的原因更改收车点了，我正在这边组织大家转移。这我发现我不在，你完全可以独挡一面了啊！哈哈。那啥。 等你回来吧，我有些话想跟你说的。我已经做好决定了，书记。等环江结束，我们好好聊聊。行，那就等你回来再说。你跟大家组织好啊，一定要注意安全。啊，放心吧。 SS2赛段有70至80公里的沙盖路。 起伏颠簸的路面考验着选手的技术与毅力，赛道两旁的胡杨林呈现出别样的景色，却给车手们的穿越带来困难。
隙较小的沙地和不规则的沙丘极其容易造成摔车，考验着选手们对车辆的控制。其实我一直想问你，就是运动员的运动生涯其实是有极限的，那有一天如果不骑摩托的话你会干什么？达喀尔赛场上年纪最大的车手是65岁，那我至少得骑到65吧。如果能骑到70、80，那我就是赛场上最酷的摩托。那就是活到老骑到老呗。是骑到老活到老。没想过不骑的那一天。那就可以去死了。K 车队的顾成峰和大铺大海盗车队的哈里克凭借高超的技术和经验继续保持领先优势。没想到，哎呀，打扰一下，哎，这是郝书记他们送来的收车点平面图，看一下。不是你是不是都快成大铺的代言人了？哥，这你可就说小了啊，咱们是要放眼全疆的，你要是说是全疆的代言人，哎，我也就皮厚的欣然接受了。沈总，格局太大了，真的，要不然啊，我这小庙都请不来人帮忙。你还好意思说呢？这次一半以上的媒体资源都是笛子给我们找的。你打算怎么补偿他呀？胳膊肘别往外拐，你这……我向着你才是胳膊肘往外拐，我跟他才是一家，好吧 ？SS 三赛段来到了赛段路程最长的路段。看似没有什么崎岖的沟壑和沙丘，却潜藏着无形的危险。漫长的行驶以及高温容易导致选手脱水中暑，加重身体负担。难以辨别方向的荒漠中，路书变得尤为重要。你说个事儿啊，林浩好像这次怎么说呢，成绩比以前差的太多了。
但是哈里克是个黑马，哎，现在跟人家顾成峰那成绩啊咬得紧紧，我估计啊，如果认不出没成分。我去那边确认过了啊，拖出来摩托车里没有的。他们刚说有撞车的，你再看看去。别太紧张，撞车的应该汽车组，我先检查一下。再看看，再看看。缓解一下，不过你要注意一下，看看有没有药吃不起来的情况，啊。啊，谢谢医生。怎么样，是不是药伤又复发了？啊，没复发，我就是烤一烤，舒服舒服。我先出去一下，马上回来。干啥？艾肯师傅刚给我打电话问比赛情况的。你就说好着呢。啥叫好着呢？我觉得你这样骑下去真的有点危险，而且你今天一到终点就躺下，这叫好着呢？我是好久没比赛了，我休息休息，调整调整。我今天让你们啊，你看我明天呢。行，那我劝不动你，我让艾肯师傅自己过来劝。他来有啥可劝的呀？他来也只会说要么拿冠军要么死。说啥呢？啥叫死？别激动，你别操心我了，你操心操心你自己吧。你那路书整明白了吗？那今天漏打卡点了。行，那我不操心你，都别操心。这怎么还生气了呢？医生啊，那您是建议他别再比赛了是吗？我们也不了解他的具体情况，腰椎手术又是一年前做的，这里也没有办法给他拍片。不过你说他的伤情是那种情况，像现在这种高强度的拉力赛，常规来说他是不可能完成的。
哈里克，啊，站那儿干什么呢？车都检测完了。啊，检测完了。林浩在右手刚从他那儿出来。谁？林浩摔了？没有，就是腰有点疼，估计之前那伤弄的。怎么的？你情绪也受影响了吗？没有，没啥。别想那么多，啊！每一个参加拉力赛的都有他们的命运和坚持。你不一样吗？难道你因为摔伤了就退缩了？主要是有点后悔。如果不是一直缠着林浩给他报名，他估计还会养上一年的伤。拉倒吧，你不给他报名，林浩自己就不会去报名了。比你还轴呢，你们两个都是轴人。别给自己那么大负担，嗯，该比赛比赛。别忘了哈里克啊，咱俩约定那个事儿，我还等着你给我一个交代呢。啊，我走了。好了，热流一下舒服多了。今天就是路程太颠了，稍微有那么一点点疼，我没事。走吧，吃饭了吗？吃饭去。哎，听说这边烤羊腿不错，尝尝去。哦，对了。亚历坤还在给我检测车呢，我先去看看车检测好没有。你在餐厅等我。哎呀，你这个样子怪吓人的，我害怕。你咋了吗？你有没有什么要跟我说的？我就是好久没有这么高强度的骑车了，这一比赛身体有点不适应，但是没关系，马上就适应了，啊，休息一把，明天就好了，明天重振雄风。我见过你的康复医生了，比赛是不可能了，你能恢复到现在这样已经很好了，千万不要再做以前的极限运动了，啊，你的腰伤本来就是不可逆的。我的康复医生他又不能够感受到我身体的这个恢复力，我的身体我自己知道，他说的也不完全是绝对的嘛。他说他明确的告知过你，像拉力赛这种高强度的运动不能再参加了。你知道你还问我，我都骑三个赛段了，我觉得没问题。你知道你自己身体状况是吗？就是要比赛是吗？行，如果你就是要比赛，我理解你也支持你。但是我警告你，你要在比赛当中不保护好自己的身体，有你好看吗？行。行什么行啊？检查摩托去吧。你干嘛？谢谢你总是这么理解我。SS4 赛段是本次拉力赛的魔鬼赛段，锋利的沙漠砾石、隐蔽凶险的沙丘、变化莫测的流沙，都是对选手的严苛考验。
的扬尘以及随时变换的大风天气，不仅会对赛车造成损害，也会让最有经验的领航。你怎么折回来了？你又漏打卡点了？你没事吧？扶我坐起来。你这不好好的吗？你赶紧往前。
起走，我们一起走。小伙子，你今天的情况比昨天要严重得多。我看过你的病史，你这是二三腰椎骨折过，按理说你不能参加这种高强度的拉力赛运动，这种损伤是不可逆转的，只要刺激就会发作，将来会越来越严重。如果不谨慎，你会瘫痪的。那我就只能退赛了呗。必须退赛。这样吧，你们大家商量一下，我去汽车组那边看一下。啊，谢谢你，杨医生。真是一点奇迹也没有吗？行吧，退赛。踏实喽。这次我肚子饿了，你帮我买点吃的呗。那我去给他买点吃的啊。李克，咱们车队就剩你一个了，你给我好好比。我可退赛了。你可别拿担心我当借口，你要再有退赛的念头，我告诉你，腰窝也给你打折了。走吧。
雷科，为了咱们车队，好好比。咱们说好的，大坎儿，吃饭去。师傅，我骑不了摩托。其实我腰的情况我自己知道，可我就是不甘心啊，我就是觉得我有奇迹，但是没有。无论以后你想做什么，师傅都给你兜底儿。你怎么坐这儿了？我不知道我该去哪。吃饭了吗？明天比赛，今天得好好休息啊。比赛。川蝶，我现在真的不知道为啥要比赛，为了受伤，还是为了丢掉星？说这些就特别没意思。比赛不会让我觉得兴奋，我觉得现在比赛只会让我觉得恐惧，你知道吗？我现在只想带着林浩回去。今天我在戈壁上看到他躺那儿的时候，我整个人不知道该干嘛，怕我过去的时候他已经不喘气了，我就不该带着他来参加比赛。比赛到底是什么？可能与每个人来说也不一样吧。成绩、荣耀，还是惨重的代价？我不是一名摩托车手，所以没有办法真的了解你们的处境，理解你们内心的恐惧。但是我想林浩他心里是清楚的，他要面对什么，但是他仍然会这么选择，一定是他对摩托车有发自内心里真的热爱吧，还有对你的信任。
如果这次比赛当中你能拿到好成绩，我相信他会真心为你感到高兴的。但当你不担心林浩了，担心有什么用呢？我呢已经做好了要和他面对一切的准备。你也吃一点。比赛强度很大，今天要好好休息。你去给他送饭吧。随着越来越激烈的竞争，环江拉力赛来到第五个比赛日，迎着朝阳，摩托车组的发车接近尾声，请610号选手哈里克阿迪夏到发车点签到，请610号选手哈里克阿迪夏到发车点签到。